嘿，巴迪，我战友们，我是战神的 Tree。那今天做我们的 NBA 视觉小告。我知道现在疫情啊，现在待在家里真的没有办法，但是我们不能在这里先。如果你要把疫情删掉呢，这边有一个红色板，是不是跟它一打打打的呀？刷下去你就成为了新战友。好，现在是疫情的关系，是不是？那我介绍卡就是十字卡组破坏病毒。因为他的名字有点长，所以我呢叫他 Virus。没有办法，因为 YouTube 我怕他有 scan 到什么关键字啊，所以我叫他 Virus。就在动画《游戏王》DM 里面，也就是只有 OK， 海马为了拯救他的弟弟灰平，贝卡斯啊跟海马跟他说一个条件：你先打倒游戏，再打我，然后我再解放灰平嘛。于是海马就找游戏跟他进行对战咯。海马为了省时间，他特地用这个王牌 Virus， 必须要按属性攻击1000分以下怪兽作为祭品，对方场上所牌以及卡组攻击1500分，全部怪兽破坏之后，游戏和他的大拳头怪兽不能使用，只好使用 B 计划。而在 GS 啊，朱砂城跟翔进行对战也是有再出现的。外人发行为 Gimbal 游戏出现的，不过他偷袭了才有复刻。他效果为自己场上一只怪兽1000分以下属于暗属性啊才可以解放，将对方场上存在的怪兽对手的所牌全部破坏。只要对方回合用对方的回合计算是3个回合之内啊，对方破坏所全部确认。如果是攻击1500分以上的怪兽全部破坏，比较加他斯卡就抓差异了。斯卡的原创，它的共同就是暗属性一定要攻击力1000分以下才可以解放，而且后面呢，动画呢，对方场上所拍和卡攻击力1500分以下全部破坏。而斯卡方面呢就不同了，它只是包括在场上和所拍罢了，没有包括卡组，不然的话也是更加的渺小，有什么信心？不过还要确认对方3个回合才可以确认是不是怪兽吧，是怪兽马上送木。虽然这个卡原作没有这么强了，但是有人依赖就是这个限定卡。那时没有这么多的目的的效果，或者是死数啊那些。不过啊，它的条件比较容易了。到了2014年9月1号呢，就变成限制卡。不过后来在2019年呢，就马上变成禁止卡。到了2015呢 ，Virus 就改了效果。它虽然前面都是一样的，只是后面吧，对方场上怪兽和所牌啊确认一下。将攻击1500分以上怪兽全部破坏。那之后呢？对方可以从卡组选择最后3只攻击1500分以上怪兽破坏。将那个破坏之后呢？将这个卡发动之后，直到下一个回合结束，对方受到伤害全部都是零。不过后来呢，慢慢到2016就解除限制了。其实这个 Virus 啊，还有不止的不同的同胞。魔自己场上一只2000分以上暗属性才可以解放，对方场上怪兽和对方手牌啊，将对方场上存在的怪兽和对方手牌啊，用对方回合计算3个回合之内抽牌确认，攻击1500分以下怪兽破坏。自己场上一只2500分暗属性解放，确认魔法或陷阱的其中一个之内发动，对方场上存在魔法陷阱，对方回合计算3个回合对方抽牌确认，确认一种种类。破坏一，把自己场上手背了2000分以上按属性啊才可以解放被发动，对方场上怪兽或者手牌啊，用对方回合3个回合之内抽牌确认，将手背了1500分以下怪兽全部破坏。二，把自己场上一只3000分以下而且按属性的解放才可以发动，但是怪兽攻击没有500分的话，对方自设手牌和卡组一张破坏，这卡发动把攻击2000分以上的怪兽全部解放。用对方黑盒3个回合之内，对方抽牌哦，全部确认，将那个怪兽全部破坏。此外，这卡效果破坏中期目的的卡，破坏回合不能发动这个效果。他们唯一的共同效果就是要按属性跟怪兽才可以。还有另外一张是融合怪，死亡病毒龙，这卡可以用克里迪亚亚才可以发动。记得手牌或者场上有死以外的中区目的才可以特殊召唤这个卡。这个卡如果特殊召唤成功才可以发动，对方场上怪兽或者手牌啊，确认对方需要3个回合之内抽牌确认，将那只攻击1500分以上全怪兽全部破坏。以上是 Wireless 的讲解了。好了，影片到完，如果你超越终极超级无敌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记得按 like。
去给我看。如果你喜欢这个粉丝商会，记得按我的笔记下方投给我，谢谢。放心，这个五个方式会有的。不然你已经获奖了，我只要用这个陷阱红叫玩就可以了，没有开玩笑吧？好，等一下吧 ，Charles。啊，来来来，又在更新啊，这个版本。那这一次呢，我们先看这个图案，来十秒钟开始。那记得啊，记得。那先按join button，你就记得啦。啊，可以啦，拜拜。And I can see the light of day. But I